小兰花，长河仙君，你来干什么？带你回家。我与月尊大人，明日便要成婚了。现在苍岩海才是我的家。不，你不会和他成婚。不是一直想知道自己的身世，想知道自己究竟是谁吗？我现在终于知道了，我来告诉你。我不想知道。仙君的好意，我心领了。以前我是谁，已经没有那么重要。 我只知道，以后我是东方青苍的妻子，是整个苍炎海的月主。如今，仙月两界大战在即，仙君还是快回吧。你我见面，于公于私，都甚是不妥。跟我来。你干什么，长恒，仙君？ 长安仙君，放开我！你要带我去哪儿？长河仙君，你放开我！小兰花，你冷静点。小兰花，你的名字叫西云，你的真实身份是西山神女，月族是你的仇人，你的父民的族人。 全部死于他们之手。可是，我不认识他们。你说什么？ 我说，我不认识这些西山族人。刚才，我很努力的想要感受这片土地的悲伤，但这种悲伤，我只有在另一个地方感受到过。 战争就是这样，打来打去，会死很多人，灭族的事情也一直在发生，仇恨永远都不会停止。可痛苦的，往往都是留下来想要好好活着的人。小兰花，你怎么还不明白？你的父母、你的族人，虽然你不认识他们，不记得他们，但当年是因为保护你而死的。长恨仙君，我是小兰花，不是西山神女。就好像。 你在陆城，你是萧润，不是长恒。长恒的一切，萧润并不需要背负，因为根本不是同一人。这个世间，什么是真，什么是假，我只知道。 我爱东方青苍，是真；他爱我，也是真，比一切都真，这就够了。可是，故人，我们又见面了。玄武上神，看来。 你已经知道了自己的名字。我，真的是神女西云。明日的婚礼不是你的命运。为什么？ 你是西山神女，你的爱无私而广博，你终将承担起你的命运，你注定消弭仇恨，护佑苍生。为什么？我不懂，消弭仇恨，护佑苍生，和成为东方青苍的妻子有什么关联？为什么爱苍生便不能爱一人？为什么非逼我从中做出选择？我不服。故人，你来得太早。 该见到的你还没有见到，该失去的也还没有失去。你走吧，我们会再见面的。你见到玄武上神了吗？改变主意了吗？ 我不会服从什么注定，什么命运。我是小兰花，不是神女西云。我要去找她。大战在即，兵力悬殊，东方青苍已经没有业火了，月族终败。